以前大家会觉得狗在咳嗽就是有心脏病，但其实现在有比较新的研究有出来说不一定，因为像狗咳嗽可能是过敏气管炎干嘛的，它不一定直接是心脏病，所以如果你发现狗有咳嗽，你也不用直接绝望说我的狗有心脏病了怎么办？其实你要做的应该是带去医院兽医师检查，去确认它是什么疾病，对症下药。那我再顺便补问这一题就是咳嗽这个症状，这个是咳嗽这症状一样是发生在这个心脏已经肥大的后面。一般的，因为我们一般讲肺积，就以前的观念会觉得我肺积水，那肺积水里面就会有水，所以我呼吸的时候可能会不顺，比较容易咳嗽。但是后来研究是发现两个不一定有那么直接的关联性，